们很感谢上帝带领我们在去年的9月16号开始南堂会堂。我咱真感谢上帝恩典去年9月16号的时间，我咱伫会堂就是维新路16号，这个假日会堂开始，我咱南堂会堂的工作。上帝真听我咱这个南堂会堂，其实已经39年前，就是1973年11月4号。我们台湾物理工会总会就已经买了一块地，差不多450平，差不多现在是400平。伊就准备讲后摆这个南堂的所在，有一个基督教的物理工会。但是39年来就无教会，各位总会呢，特别以林长生会主的带领下来，我神学院一毕业呢，伊就找我了，富龙你来嘉义的这边。来开始这个会堂，我就听话啦，听话就是讲有时无咩预备，准备就来了就是听话顺利就开始。那经过几个月的储备，那7月1号开始来，从台北会堂4年的实习结束，然后就开始来这里做这个事工。那上帝也带领我们在经过在母堂1个礼拜之后，第12个礼拜我们就开始在这边做礼拜。那我们在这里做礼拜呢，就一段时间，那到了这个礼拜呢，我们就刚满6个月，刚刚满6个月出来，这样子刚刚满6个月出来。那我们做礼拜是第37个礼拜，但是我们是刚满这个半年的时间，应该就是26个礼拜的时间。那我今天早上呢，我们感谢上帝带领22个人来地堂的崇拜，对不对啊？对吗哥？平常没有这么多了，我记得我们最高的人。好像是18，那这个礼拜有22，有一个先提早去拍照的时候还不是。那有人问我说，为什么我们来南堂会堂天天都有拍照？因为真正在这里开拓的主要是我们，而今天来讲没有一个是同工只有我一个。那怎么样我可以做见证说我们真的有6个人来做礼拜了呢？因为什么呀？拍照。那我们这个，因为你就是教会也知道你到底在这边有没有做工嘛，那我们要拍照做见证。我不但拍照，我还录影。就是说，就知道说，我们实实在在有没有做工有做工。实实在在上帝在这里有没有做工上帝在做工，在感动我们心里。那咱感谢上帝，咱来参加聚会，好不好啊？那咱来小挑一条诗歌，我们唱第一首诗歌，我们先来唱212，首先好不好？我们来唱《景家后》。那在嘉义的地方，我们一定呢常常要讲什么话？台语其实我的台语也不是很会但是呢，就是要学讲。跟嘉义的所在人在讲台语嘛，对吧？明祥哥对吧？嘉义就大个人讲台语无宜林嘛是嘛，对吧？领导等咱来讲台语，人听较明白，好不好啊？李世成先生，好。有高兴无来参加聚会？那来修请假212、213。请假后来是要说请假后，请假后来是要说请假后。我拜1、拜2、拜3、拜4、拜5、拜6、礼拜请假后来是要说请假后，主要说请后，我拜来后。
好，在中国，跟中国的地方所在哈，有一个细细汉的一个查某囝，这位细汉的查某囝，这个小小的小女儿呢，她出生之后呢，就有了生病，她身体常常有很疼痛，她总而言之，她身体就是有很多毛病。有一个查某囝出生，嗰个细汉小学生，伊就真侪问题，伊的身体，伊想卖活落来了，伊要自杀。一个小女生想要自杀，为什么活得很辛苦？后来呢，后尾安怎呢？后尾伊阿妈去到买菜，嗰尾有人甲伊讲耶稣，阿妈就相信了耶稣哦。阿妈相信了耶稣基督为咱来钉钉十字架，为咱来罪攞出宝贵，叫咱来信靠耶稣来活命，有应往的心啊！主耶稣基督来定咱辛苦。嗰尾伊阿妈一听到这福音伊就对厝，但是好查某囝讲，好查某囝不安怎相信了耶稣基督，伊就无爱去自杀，因为伊发现了上帝会当互伊有希望。安尼伊的病有好袂呢？其实伊的病无咩好，到尾来到台湾的所在，阁是真侪生病，身体天天有地方痛，但是这位查某人安怎呢？你虽然是身体有淡薄坎坷，但你靠耶稣基督真稳定，伊心中平安。伊不但是无讲因为家己有生病无开心，伊有欢喜。伊个安怎呢？伊个创立了伊甸的基金会，帮助真济坎坷人。到伊爱过身以前，其实伊是有一颗这位外口的这个叫做女佣来照顾，但是这个女佣有真济问题。你写批讲，你写字讲，咱人袂使安怎，袂使惩罚一个女佣，安怎来？因为这个女佣家己有问题。你有可能去这位姐妹安尼好哦，这位姐妹安尼名很好，我姐妹讲得好，这个刘霞姊妹。这位姊妹呢，真正是经历了讲信靠耶稣好无好啊？是真正好，无单是客观因素讲上好是耶稣，伊家己心中常常敬畏主耶稣。有人做咩行为我关传道，做咩人我咧认真的咧吼，做传道咧，我讲真侪人有需要嘛，主耶稣。我人有真侪人需要，安尼咱人传道爱传互真侪人，对无？咱来想咱隔壁这里面本是有人，真侪人其实伊身体有真侪问题，伊袂使甲人讲，袂使甲人会去相信，是无？但是主耶稣就会帮助，所以我人有联络。希望中华基咧会当为兵营的人呢举办礼拜，就星期二晚上，能够甲伊联络有一位主任讲伊可以带一些阿兵哥来跟咱做咧。可人为人都需要耶稣，对无？无论是年岁较大，年岁较细，对无？无论是年轻人或者是长辈好不好啊？有来信耶稣基督好不好啊？真好，对吧？你弟兄不是要求请假好了，对吧？请假好来信耶稣，请假好。那等会我给来唱一条诗歌，444首，这一生最美的祝福。440首，就是119页。这一生当中最美的祝福就是谁呀？就是认识谁呀？就是认识主耶稣。在无数的黑夜里，我用星星画出你，你的恩典如晨星，让我真实能见到你。在我的歌声里，我用音符赞美你，你的美好是我此生中感念的。什么哥，你看要不要把它推到比较过来一点？因为我怕可能对他比较冷很累哈，你弟兄很累哈，看累了，把你坐过来不好，给他推的比较旁边一点不好意思一般就给你提，因为他们不舒服你看不看给我看清楚可以给他进来一点点，没关系，进来一点点，但是就是不要这么进来OK， 可以了，谢谢。那来接受大家敬拜在无数的黑夜里，我
星星画出你的恩典，诚心让我再见到你，在我的歌声里，我用音符赞美你，你的美好是我今生所感的。这一生最美的祝福，就是能认识主耶稣。走在高山深处，他会伴我同行。我知道这是最美的祝福。李弟兄，你就坐过来，不要容易，不要集中，好吗？你坐过来，对，不要跑去，好，这样我们就可以比较集中的给你分享。好，谢谢哦。当然来移动，好，移动，好不好？移动，就跪起来啊！亲爱的弟兄，感谢你的分享，我人伫这边所在会当来报道你，因为你信靠主耶稣基督，是我人活遍这世界上大的祝福。我人感谢上帝的恩典，我人逐个人都会认识主耶稣，我人来依靠主耶稣，因为有耶稣，我人就希望；无耶稣，我人就希望。我祈求上帝帮助周炳根先生。带领影响弟兄，带领你师生弟兄，带领我姊妹，可以在你面前蒙受你的恩典。预备兄弟，我人祈求你带领我人这聚会，让我们心中实在认识主耶稣，为我人最顶顶实个信靠耶稣，为咱人复活，咱人应往信仰，并且把这个心话有上帝在我人心中带领我人有希望。亲爱的天父，我们感恩你给我们这个机会来敬拜你，愿你祝福，愿你使每一个人都在这里蒙恩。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阿门。诸如咱人爱读使徒信经我们要来念使徒信经来告白我们的信仰。使徒信经就是在我们这一本敬拜诗记的附录的第2页的地方那如果我们会背，也可以背但它使徒信经是来帮助咱人会了解咱人的信仰咱人的依靠这位上帝是满满的恩典这位上帝真好，好不好？咱人爱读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稣基督，上帝独生的子，因圣灵感孕，由童贞女玛利亚所生，在本丢比拉多手下受难，被钉于十字架，受死，埋葬，降下阴间，第3天从死人中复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边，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圣灵，我信圣母的教会，我信圣母相通，我信罪的赦免，我信生理复活，我信永生。阿门。这种的时间咱人爱来读圣经，从罗马书第5章第1节到第5节的所在。在新约圣经的214页，咱人有人就听就好有人咱就使一边听一边来了解圣经的话，好不好？罗马书第5章第1节到5节的地方，我们一起来念我们既因信称义，就借着我们的主耶稣基督得与上帝相合。我们又借着他因信得进入现在所占的这恩典中，并且欢欢喜喜盼望上帝的荣耀。不但如此，
就是在患难中也是欢欢喜喜的，因为知道患难生忍耐，忍耐生老练，老练生盼望，盼望不至于羞耻，因为神赐给我们的圣灵，将上帝的爱浇灌在我们的心里。今日我要甲你人讲的道题目叫做“信靠主耶稣的福气”。今天我要跟大家讲的正道的题目叫做“信靠耶稣基督的福气”，在第一页的地方。那近期咧，我甲你人讲就讲吼，信耶稣我们福气，我们福气对吧？有我们福气哈，福气对吧？福气。那个罗姊妹，你台语可以吗？听吧。好，那我一边讲中文，一边讲台语了哈。那我们在这个罗马书哈，我们知道在我们这个教会呢，常常就纪念一个人啊。当然，我们一定最主要是纪念谁呀？耶稣基督嘛，因为我们整个信仰的中心是耶稣基督。那但是以前带领我们信耶稣的这个教会呢，是约翰卫斯理啦。在1738年5月24号，那今天是5月26号嘛。前日5月16號，對無？到差不多500年前，幾年前吼，有一個人叫做約翰衛斯理。有一天吼，伊去參加祈禱。有一天，約翰衛斯理要去參加祈禱會，其實他不大想去。其實伊無必想愛去咧，對無？伊差不多迄陣吼，伊是差不多安尼款的前年，伊就去到參加聚會。他天不大想去，那他就去了。那在他的日记里面是这样子说的，他说那一天他不大想去，但是他后来就去了。去到哪里呢？去到亚德门街的会社。伊人去参加这祈祷，这祈祷伊这个地方叫做亚德门亚德门，伊就听到有关于有一个牧师叫做马丁路德，伊写有关于罗马书该系的前面话，他就提到一段有关于马丁路德牧师写关于写关于到罗马书的这个解释的一个序言。那个时候他听到的时候，大概是差不多要到9点差不多可能差一刻要到9点8点的时候。一听到这事件话，又阿咪反应你知无？伊心中就发现呢，伊的心中真温暖。有温暖哇！他感到心里面有毅然的温暖。做咩嘢你感觉到呢？因为感觉到，你信靠主耶稣因为他感受到信靠主耶稣，而且是单单的信靠主耶稣。做咩嘢信靠耶稣？我安尼看会大希望呢？为什么他信靠耶稣基督有这样的希望？虽然他也是个牧师，但是其实那个时候他对救恩是没有把握。其实伊虽然是基督徒，但是伊无咩把握，对无？搁尾伊到迄批暗暝，伊嘛才有把握。伊讲伊有把握。伊讲上帝互伊一个把握，互伊去到伊的罪过，互上帝伊个掠过了，安尼伊已经离开这个罪到死亡。所以他的形容就是说什么呢？他说他有确信，那上帝给他救恩，而且拿去他的罪，甚至他也离开了罪恶的事。哇！信靠耶稣我呢福气，对无？有真侪人安怎咧？伊真惊有关死亡的问题。你来惊死亡的问题无？今仔离开这世界，你有把握去天顶无？有无？明祥哥，你有没有把握上天堂，到耶稣那里去？有无？周碧根先生、李世生先生、罗姊妹。有没有把握说，当我们已经离开世界，我们到上帝那里去？有把握哈？那为什么我有把握呢？因为什么？因为信得救。因为信谁啊？信自己还是信谁？信靠主耶稣我们就有得救的把握。你看这个约翰卫斯理，因为信靠主耶稣，就有点福气。伊在主耶稣救你。到底那信主耶稣基督到底有咩福气呢？在罗马书的第5章的第1节，在罗马书的第5章第1节跟我们说，信耶稣的第一个福气是什么呢？我们既因信称义，第1节说，就借着我们的主耶稣基督得以与上帝什么相合那甲上帝有一好的关系啦，那像好朋友安尼对无哇，实在是好我伫中华的时间。
那我们信耶稣基督呢，我们就可以跟上帝相遇。我记得我读中学的时候呢，我就是学生团契的主席，或者我们叫做团长。然后在中学，我就是基督徒学生的团契的主席或团长。我给马来西亚沙劳越米里中华中学基督徒学生团契做主席。那种我做主席，那时候我做主席就有文书嘛，每次开会他就帮我做记录。有一次他记录好了，这个会议记录就交给我，用手写，那时候还没有用打电脑，我就跟他改了一大堆。你改一大堆啊，一下真水哦！我的字我就改一大堆个写搞伊。拜我去就奇怪，我就想看伊面我的。后来一段时间，我看他为什么脸黑黑的，我就想来想去，大概是那一次得罪到他。那后来我就感到很难过，哦，真难过！你看一个人面乌对对坎坷，哇，心中真坎坷。所以那个脸黑对我就心里很难过嘛，因为好像跟他的关系怎么样不好。所以有一天我就跟他讲对不起，哦，对不对啊？我没有讲得这么好啦，我就是说对不起啊，对不起啊，是不是啊？那请求他的原谅。但是后来不久以后呢，他又会对我笑了，我们又很好，像一般的弟兄姊妹这样子。各位亲爱的朋友，今日咱人有甲人安尼人吼，袂好。咱人今日外面人甲咱人是看到你就袂见你，咱人是难过嘛，对无？那圣经甲咱人讲，因为咱人犯罪的关系，咱人就甲上帝安怎呢？甲上帝是有这坎坷的地方啊，人头吼，因为有犯罪的关系咧，哇，咱人上帝是真安怎？有没有生气我们呢？明祥哥生气台语怎么说啊？生气那人啊，对无？伊头生气那款圣经第9节有看到无？罗马书第9节，第5章第9节按照讲啊，第9节怎么说啊？第5章第9节，他说啊，现在我们既靠着他的血称义，就更要借着他免去上帝的什么愤怒。意思是讲吼。今日咱人因为因是耶稣基督的关系，哇！主耶稣天白怎做呢？真受气啊，受啊个生气怎么讲？受气真受气。如果不是耶稣基督的宝血的洁净，上帝对于我们的罪是非常非常的生气，这里有分。所以我们说信耶稣基督太好了，为什么呢？上帝不会再对我们脸黑黑啦，上帝会接纳我们啦，我们上帝跟上帝有和好的关系了。我特别会了解这个感受，从我内心深处，就是我那一次的经历，我感觉到跟人那种不和谐的关系真的很痛苦，有没有啊？很多姊妹有这样的经验吗？多多少少都有嘛哈。人甲人的关系，结哦，都有时就无要真好，无要真通，对无？咱个我希望咱甲咱关系真好。首先，咱甲天白甲关系，本质就是因为咱有罪的关系，咱的关系是真歹的。上帝真发现的，但是上帝因为主耶稣为咱人钉钉十字架，老主的宝血，伊就愿意来赦免咱人罪。因为主耶稣基督他的缘故，主耶稣天父就愿意赦免，也因为我们愿意来信靠谁啊？主耶稣基督，好不好？所以我们说啊，我们今天可以跟上帝相合。卫斯理的信仰，卫斯理的基督信仰，他比马丁路德的时代呢更看重说，既然我是信靠耶稣，我就要怎么样子呢？我就要感谢耶稣，我就要过怎么样？过圣洁的生活。在马丁路德的时代，因为那时候天主教他们是要卖赎罪券，马丁路德说，我们成为上帝的儿女，完全是谁的功劳啊？上帝的功劳。这一点约翰卫斯理是没有意见的，是的，是上帝功劳。可是他更进一步的提到，既然是上帝的功劳，我们就要看重什么呢？我们要看重过一个怎么样？过一个上帝所喜悦的生活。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卫斯理的基督信仰可以跟全世界的教会呢给予贡献的地方。所以我们今天被称为敬虔主义。我们是推动圣洁敬虔的运动，对不对？那特别呢，从约翰卫斯理里面，我们学习怎么样来信靠上帝的时候呢，我们去过一个上帝所喜欢、上帝所悦纳的一个生活。那上帝跟我们和好，
我们要不要跟人和好啊？我们就要跟神，我们就要跟上帝和好，我们要跟人和好，对不对啊？我们看到上帝很爱我们，你看到第10节说什么呢？因为我们做仇敌的时候，却借着上帝儿子的死，与上帝相合。也就是说，跟上帝很好，就是我们是上帝的好朋友啦。哇，咱甲上帝关系，甲咱好朋友啊，好朋友，你有好朋友无？周碧根先生有好朋友无？你们好朋友有吗？哈，昨天看到你女儿来看你，还开心啊！哈，李世成先生有没有好朋友？好朋友，米祥哥有没有好朋友？哇，我不是有好朋友，罗姊妹有没有好朋友？因为好朋友我们就无话不谈，谈，从早上谈到晚上还谈不够，还想再谈，这个就是好朋友。好朋友那个就是真想爱讲话，对吧？如果你去甲上帝真好的关系。如果上帝好关系，你就甲上帝安怎？哇，大家都讲话啊，对吧？刚帖撒罗尼迦前书5章16节到18节说，常常喜乐，不住的祷告，凡事谢恩哦，对吧？啊，该我传道，人讲传道都真辛苦哦，哇，1堂、2堂、3堂、4堂、5堂，哇，6堂，哦，早上4点讲道嘛，哦，带领聚会。下午1点钟在母堂带领青年团契讲到1个小时。那今天呢3点就来啊，聚会前就再来推。哇，今天5点半又有一个英文的，那今晚7点半再来一堂，明天早上9点再来一堂。啊，人家就说这么样哪里可以嘞？我说为什么不可以嘞？我跟上帝很好吗？上帝很爱我吗？我也希望大家都爱上帝吗？啊，那甲上帝关系真好嘛，对吧？你甲上帝关系好不好啊？李明祥弟兄，你随时可以跟上帝什么祈祷，好不好啊？哇，我们知道有一首歌叫做什么呢？叫做朋友，对不对啊？朋友，对不对啊？朋友一生，哈，有啊，有听过这歌啊？哦，一生有几个嘞？哦，对不对啊？啊，我们就要来好好的珍惜。那你要知道你跟上帝的关系。但因为你信靠耶稣的福气，就可以跟上帝相合。上帝是你的好朋友，有没有享受跟上帝在一起？有无？你享受甲上帝做伙的时间无？有无？那来看的整本罗马人书所讲的是什么？就是因为我们依靠耶稣基督，上帝给我们这个福音，给我们这个救恩，这个救恩是有爆炸的能力。这个爆炸的力量就是什么呢？是好的力量。哇，那信靠耶稣基督。真袂出声哦，是无同款。对啊，我特别呢是有一些朋友的啊，过去还没有信耶稣，或者我自己还没有信耶稣的时候，或者没有真的信靠耶稣基督的时候，我发现生活是这样，信靠耶稣基督的话，哇，上帝会带你改变。特别我比较有经历的，我常常在讲，就是我一个同学以前是系海洛因的，后来信靠耶稣基督之后，哇，上帝大大的改变他的生命。现在他也有女朋友了，然后他也很怎么样啊？很生活非常的怎么样喜乐啊？但是他很知道一定要持续的怎么样信靠主耶稣。哇，主耶稣基督跟他相合了之后呢，他也跟人的关系呢怎么样呢？和好，对不对？所以我们自己的应用是什么？我觉得这个相信耶稣得永生，不仅仅是客观的教义，是一个主观的经验，就是主耶稣接纳。啊，我们最怕被人接纳。那相当苦的所在，绝无人建议。哦，人讲你安尼看观传道，你讲话都有马来西亚的声啊，我无建议啦，我来爱听台湾人讲的，对吧？啊，咱人观传道就是对吧？真坎坷了，对吧？啊，有没有啊？哎，多少我们会有一种人的感受，对不对？但是我们想到上帝怎么样呢？完全的接纳我们，只要你愿意接受耶稣。你看主耶稣基督怎么样？在圣经的话怎么说？我们既因信称义，就借着我们的耶稣基督与上帝相合，他不再生气我们了，而且我们更跟他和好了。哇，是那么的有什么呀？福气呀！有福气吗？是有福气。第2节第尾所在，让咱了解信靠耶稣的福气什么样？这边说，我们又借着他因信得进入现在所占的这恩典中，并且欢欢喜喜，盼望什么？上帝的国。那信靠主耶稣基督，咱人有得到应允的信仰，都是上帝阿咩恩典。那经罗马人书3章23节所在，咱了解一件事，是阿咩呢？因为世界人都犯了罪。
亏缺了上帝的荣耀。六章23节什么？6章23节又说，因为罪的工价乃是死，唯有上帝的恩慈在我们主耶稣基督乃是永生。这边讲的意思上，就是因为咱人会当定。